这个是纯牛骨髓，大家看一下，里面没有鸡蛋糕是不可能这样的。哎呀，好多天没吃骨髓，真香啊！丢这个挺老半天了，虽然不能多吃，一顿就吃这些正好。麻辣牛骨髓，我特别喜欢吃，也叫上头神器。哇，这玩意真上头啊！喜欢外吃外甥这成精。你们喜欢吃牛骨髓吗？哇，太香了。看。这块巨大。今天吃上头神器，我看我能不能给它吸出来啊。还得试手。好香。
算挖个大的。吃个牛骨髓，呀，今天吃上头神器烤的牛骨髓，哇，这个太香了，太过瘾了。这也太香了。
全身有骨髓有。啊，太香了。哇，这个特别大哦。嗯，
天咱们来一个牛骨髓。哇，好多油啊！哇，家人们看看，太香了。掉了。这次买的真好，好多呀。今天来个西西骨髓，看这个骨髓多不多。香香，上头神器。哦，牛骨髓，哎呀，好久没吃了。
太香了。